上一期的视频我们试玩了一款斯特林发动机的模型，还别说，真的挺好玩的。然后在那个评论里面，我就看到有些小伙伴提到这个蒸汽机，我就在想我们买一个蒸汽机的模型回来玩玩也是非常不错的嘛。而且这个快递也是非常的给力啊，昨天下单今天就到了，我们今天来玩一下这个蒸汽机模型。好简单啊，我买的时候也没有注意看啊，就这么简单吗？这个相比于前两天那个斯特林发动机的模型的话，感觉不是那么上档次啊，非常的简单，看到没有？这个底座里面好像是有一个黑色的类似于海绵垫的东西啊，你看我们转的时候这个海绵垫它是会一上一下的，看到没有？那这个它应该就是运用了蒸汽机的原理，但是它的构造跟蒸汽机还是有非常大的不同的，而且它的使用非常的简单啊，你看这底下是一个钢板，我们只要把这个钢板扣在一个开水杯上面，它就可以利用开水的蒸汽啊来带动这个蒸汽机旋转。那现在我们就拿一杯开水来试一下，我们把刚烧开的开水倒进杯子里，说实话我到现在对于这个蒸汽机的模型都充满了质疑，我都不怎么相信它能轻易的转起来。好了，看到现在这个冒着热气啊，这些热气就是能量，我们把它转化成动能。嗯，没转啊，这没转呢、啊、哦，可能是要波动一下，我们来试一下，还是不行呀、啊、翻车了吗？不是说一杯热水就可以转吗？转呀、啊，诶，刚刚好像有点感觉了，我轻轻拨了一下它转的时间比较久啊，现在我再拨一下，哈哈，已经可以了，看到没有，已经是一个可以持续旋转的状态了。很难想象仅仅凭一杯热水就可以让这个蒸汽机模型转起来啊，真的是非常神奇啊。看里面这个海绵片不停的在上下上下的移动，那在这杯水凉之前，只要它能够产生往上的热气，应该它都是可以持续的旋转的。不过这个蒸汽机模型旋转的速度比之前那个斯特林发动机啊要慢很多，明显感觉这个要温柔很多。这个气缸里面在不停的进行活塞运动，那总的来说还是非常有趣的。我在想，我如果能带着这个模型穿越回蒸汽机还没被发明出来的年代，那就没有瓦特什么事情了。这个模型作为一个教学展示的工具还是非常不错的，它可以非常直观地展示出这个蒸汽机工作原理。好吧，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吧。